09年落地100万的 SUV 奔驰 ML 350四驱版，为车主遮风挡雨15年，跑了22万公里。如今发动机异响，底盘松散，书接上文，我们已经拆空了内饰，并对其进行了清洗。不知道这样的效果能否让你满意？为了让这台老家伙再多陪伴自己几年，车主决定要把各种问题彻底解决，从这样到这样。老司机们请戴好耳机，沉浸式体验整备的过程吧。先把发动机异响解决。发动机维修完毕，平稳运行。随后要把老化导致异响的底盘件进行更换。发动机与底盘件已经整备完毕，让我们前后对比一下吧。整备完毕，哎呀，这才是 ML 该有的样子。头2天好像和开了拖拉机一样。你看，现在我们走的是一个颠簸路面，但整个的底盘的这种紧凑度还是挺好，它没有其他的杂音的。其实每个人驾车对于这种车辆的舒适度的这个要求不一样，所以说他这个有的人敏感，有的人不敏感，有的人这个车开的说白了快开报废了，他都不知道这个东西就要去更换。那有些车主呢对这种舒适度的要求比较高，一有点这种颠簸或者说一有点异响，他就去维修去处理。现在前面没有那种刚的声音，现在发动机很湿滑。在下一期里，我们将对这辆奔驰 ML 的内饰进行总装。感兴趣的话，麻烦点个关注。你的那台老奔驰开了几年过后，如果也有底盘发动机异响的问题，你会花一部手机的价格将其恢复到出厂状态吗？评论区告诉我吧。